北京国家统计局公布，中国去年第四季度的 GDP 增速放缓到 8.9%， 去年全年 GDP 增速达 9.2%。 路透社、美联社等国际媒体认为，中国今年上半年经济增速仍处于探底过程中，但渴望实现软着陆。而另有媒体和学者则担忧，中国的经济今年可能出现硬着陆。在1月17号的国务院新闻发布会上，统计局局长马建堂表示，2011年尽管 GDP 增速在逐季回落，但在很大程度上符合宏观调控的目标。马建堂说，2011年国际金融危机的影响仍在继续，对2012年经济发展要有忧患意识。纽约城市大学经济学教授陈Zhifei表示，中共一贯报喜不报忧，马建堂的提醒显示形势严峻。说明中国经济现在下滑的倾向已经不是表面的这个贴贴补补、数据造假能够掩盖的。整体结合起来，可以得出一个结论，就是中国的经济现在形势还是非常严峻的，的确是令人担忧的。商务部18号公布，2011年欧美对华投资有所下降，美国投资同比下降26.07%，欧盟27国投资下降3.65%。英国《卫报》12号引述法国兴业银行经济战略负责人爱德华兹的分析说，中国很可能在2012年出现硬着陆，把全球经济危机引向高潮。爱德华兹警告说，中国经济在过去20年以大约10%的平均年增长率扩张，但是在西方出现二次探底经济危机以及中国本身出现房地产市场过热的情况下，中国经济未来可能面临严重的问题。随着今年欧债危机的进一步深入，中国经济呢只会在遇到更大的挑战。从国内来看，房地产的泡沫及其他制造业啊，还有带动经济发展的其他方面的整体萎缩，也会使中央政府呢一筹莫展。再加上还有挥之不去的梦魇通货膨胀，整个造成了一个中国经济无法跳出的怪圈。统计局最新的数据显示，中国城镇人口在历史上第一次超过农村，占中国13亿总人口的51.3%。马建堂认为，人口结构的变化对促进内需将起到积极的作用。他不认为地方债务和房地产是中国经济运行最大的风险。北京经济学家冯兴元则表示，中国的 GDP 依然是靠政府投资和行政主导来拉动的，与市场经济背道而驰。今年上半年，房地产业可能出现大洗牌，顶不住限购措施的民间投资将会退出。去年由于限购措施出的比较多，影响到 GDP 总体的规模跟增长率。它这个增长率是通过不进民退的方式保持的，比如说大力的发展保障房，它实际上还是以更增加政府投资的形式来维持 GDP 的这样一个成绩。根据统计局公布的 GDP 总额计算，2011年中国人均 GDP 为5000多美元。复旦大学经济学院副院长孙立坚认为，如果考虑通胀和汇率因素，人均 GDP 是否增长还有待商榷，甚至不排除有下滑的趋势。北京大学国民经济核算研究中心研究员蔡志洲指出，2010年中国人均 GDP 排名位列世界第95位，去年的水平也就和非洲纳米比亚2010年的差不多。德国《明镜周刊》评论说，对于中国来说，这几乎是一个临界值，不断增长的富裕阶层需要与较低收入者共享成功，否则很难避免大的社会动荡。新唐人记者常春、李元汉、孙宁采访报道。